大家好，我是旭鹏。那么在本期关于选品的课程中呢，我主要介绍两个内容，第一个是类目宏观分析，第二个是产品微观分析。类目宏观分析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要通过 Google Trends 来判断一个类目的旺季和淡季市场，什么时候是它的旺季市场，什么时候是它的淡季市场，我们可以通过 Google Trends 来区分，然后我会教大家如何去用 Google Trends。Google Trends 是一个最基本的使用工具啊，它的中文是谷歌趋势啊，非常基础的工具，我会在这一节课的上半部分教给大家去使用。那下半部分呢，将会去讲一个产品的微观分析。产品的微观分析指的是我们所有的产品都有对应的竞争对手的竞争对手的产品。那么竞品它指的就是那些和我们的产品有相似卖点啊，或者是有很多相同之处的这么一些产品。因为很多的亚马逊运营者，他的产品并不是自己有工厂生产的，或者是他应该是去从批发市场或者是从1688的这么一个批发网站上去进购的。那么我们的产品可能和我们的竞争对手啊，它有很多的类似之处，有很多时候甚至是一模一样的。那我们怎么来看竞争对手产品在过去一段时间的销量变化以及排名波动趋势呢？所以我来教给大家一个方法，它可以是通过 review 这么一个评判的方法来分析产品的一个微观销量波动的一个趋势变化。那我们先从第一部分开始讲，就是类目宏观市场的一个分析方式。我会先从两个角度进行讲述。第一个是 Google Trends 的一个简单介绍。Google Trends 是一个最基本的数据分析工具，它是由谷歌公司开发的，用来判断或者说用来评估各个关键字在谷歌网页以及谷歌手机端上搜索热度变化的这么一个小工具，或者说它是一个开源的一个数据分析处理工具。那么 Google Trends 它可以搜索到任何关键字在 Google 平台上的一个搜索热度的一个变化，除非那个关键字本身太小众，否则的话基本上都是没有问题的。那么 Google Trends 的这么一个整体的软件界面啊，它就是和我们现在 PPT 里展示的一个界面差不多啊，它是有那个可视化图表，有它的一个柱状图，有它的比如说它的地图分布，它地图分布指的就是说不同关键字在不同地区的一个搜索热度的变化。那么我们通过视频的形式来给大家做一个实操性的讲解。首先你可以打开你的浏览器，我这里的话是以谷歌浏览器作为一个样本来介绍了。首先打开你的浏览器，然后去搜索 Google Trends。搜索了以后呢，你可以弹出这么一个页面，就是 Trending on Google Trends。那么这时候你需要注意一点，很多的用户啊或者是卖家去搜索的时候，他可能跳不出来，为什么？因为 Google Trends 它需要通过科学上网的方式才可以进入到这个链接，也就是说你要学会翻墙。因为你本身如果要想成为一个卖家，尤其亚马逊平台的卖家，你需要实时的关注一些海外啊或者境外的一些商品信息或者是时政信息，这时候你需要通过科学上网的方式去获得这样的信息。那么使用 Google Trends， 使用科学上网或者翻墙方式去获得 Google Trends 的数据呢，就非常重要。因为如何翻墙或者如何科学上网本身不属于我们亚马逊跨境电商教程的一个步伐，所以大家自己去查找相关的资料，去学会如何科学的上网。那么我现在开始教大家如何去使用 Google Trends。首先我们点击 Google Trends 的这么一个 Trending on Google 的链接，我们进去了以后呢，就会发现它整体界面就是像我屏幕展示的这个样子。当然了，你的一个界面可能和我的界面不太一样，比如说你的界面可能是英文的，你的界面可能是其他语言的，这个可以通过谷歌里边的设置，尤其是语言设置完成。那么这么一个 Google Trends 它可以做什么呢？就像它上面的标题一样，它可以帮助你了解世界各地的用户在搜索什么样的内容。举个简单例子，我如果想知道 T-shirt 就 T-shirt 这么一个词就是 T 恤在美国的一个搜索热度，我就可以在这里，比如说像我这样输入 T-shirt， 然后呢，在右上角注意了，我这里已经设置成美国了。如果你一开始使用的话，它可能设置的是一个全球市场，所以你要在右上角单独设置一下，就是你点开右上角，然后它可以让你选各个地区和国家，然后你选择美国就可以了。那么我现在已经设置成美国，并且想要去查看 T-shirt 搜索热度呢，我直接点击回车搜索就可以。那么稍微等一下，它就会弹跳出一个搜索热度的变化趋势。那么这一个搜索热度的变化趋势它是可以调节各个关键的设置的。比如说我这里输入的是 T-shirt，
弄的是美国市场，也就是说我这边输入的是 T-shirt 对应的这么一个美国市场。然后呢，你可以在这一列的第二行或者说第二列第二个选项符里选择一个具体的你想要看多久的时间。一般而言，如果你要去做一个宏观类目市场的淡旺季分析，比如说我想分析 T-shirt 在美国市场的一个淡旺季变化，那么你可以选择这个关键字过去5年的数据，那过一会儿它就可以弹跳出来。好，像现在它就弹跳了出来。那么大家可以看到 T-shirt 这么一个关键字在美国市场，在美国或者说美国这么一个国家范围内，在 Google 上的搜索热度它是呈现一个波动变化的。比如说它先经历了一个上升，再下降，再经历一个高谷，再下降，然后呢到第2年又经历了上升、下降，再高谷，再下降这么一个过程。然后每年，比如说这是2016年，这是2017年，这是2018年，这是2019年，每年的数据它都会经历这么一个上升、下降、高谷、下降、上升、下降、高谷、下降的过程。然后我们就来看一下这里边的上升、下降、高谷、下降是由什么原因导致的。首先我们先看第一个高谷，就是上升的一个过程，不是高谷的一个过程。高谷在这里，高谷在每年的12月份。大家发现了没？如果你去翻 T-shirt 的数据，你会发现高谷每年在12月份会发生一个高谷，那么你就可以知道12月份对应的是美国的什么一些活动或节日呢？在12月份美国有圣诞节，有黑色星期五，有网络星期一。那么在12月份的时候呢，这个 T-shirt 的搜索热度很可能是因为这些节日，比如说网络星期一、黑色星期五、圣诞节才导致了一个高升。所以12月份如果你去搜索很多的商品大类，比如说一些 T-shirt 的，比如说一些那个裤子的，比如说一些节日的，比如说 Halloween 的，或者是圣诞节，或者是万圣节的，或者 cosplay 的衣服你都会发现在11月、12月这个年末的时候，它会有一个高峰。因为在11月、12月的时候呢，它会有一个节日很多的节日，比如说万圣节、圣诞节、黑色星期五、网络星期一、Amazon 的 Prime Day。这些东西都会促进销量的增长，或者说是那个搜索热度的增加。那么我们要看的不是说简单的一个节日高峰，我们要看的是一个整体趋势。像整体趋势的话，你就可以按照一个标准制定。我们如果按2015年到2020年这么一个趋势来判断的话，我们可以认为搜索热度75分以上就是一个高热度。那对应的2015年75分是什么时候呢？是2015年6月7日至6月13日，也就是6月份。然后呢，什么时候低于75呢？我们可以发现是11月1日至11月7日低于75。我们就可以发现或者说我们大致可以做出一个结论，每年的6月到11月是属于 T-shirt 的旺季。我们可以到第2年去做一个判断，是不是这个样子。好，我们可以看到2016年的6月5日至11日是83，已经高于75了。然后到11月份，11月6日至12日72，低于75。那证明我们的判断应该是正确的，就是大致的判断就是说，我们从2015年的数据判断6月到11月是一个旺季，然后呢2016年也符合这个判断，只不过2016年呢，它可能它的旺季时间又变长了一点，它4月份就搜索热度到77了。但是大家注意了，你要判断一个淡旺季的精确时间，还需要更多的数据辅助。像我刚刚判断的是一个大致范围，比如说6月到11月是旺季，然后你会发现，为什么第2年的数据4月份也比较高了呢？这时候就需要注意了，可能并不是因为旺季变长了，而可能这是一个宏观数据的变化。那我怎么来判断这是不是宏观数据变化？大家可以把这个过去5年调整成2004年至今，那就会发现很多不一样了。举个简单例子，我如果现在调整了以后，大家可以看到，从2004年到2020年。T-shirt 的整体搜索热度是处于一个上升趋势的。比如说大家我用这个光标指示一下的话，你可以看到这很明显是有一条类似于回归的一条线，它的斜率是正值并且是往上的。那么我们就可以知道原来每年T-shirt 的搜索热度都在变高一点。也就是说刚刚的那个2016年4月份就属于旺季的这么一个判断呢，很可能出错了。因为它每年的搜索热度都在增加，那么4月份的搜索热度相比全年增加一点，那肯定是合理的。可能2017年又增加了一点，当然我在这里就不再带大家去试了。
那么通过这么一个方式啊，就像刚刚一样，我们首先调回成过去5年，通过这么一个方式啊，我们就可以知道在什么时间段什么类目它属于一个淡季，什么时间段什么类目它属于一个旺季。比如说像这个低谷，也就是说1月份、2月份、3月份可能也是对，3月份也是淡季。也就是说对于 T-shirt 1、2、3它都属于淡季。12月份有一个节日稍微高一点，但12月份一旦你节日踩空，它可能又属于一个淡季。所以说这样子我们就可以判断一个类目，尤其是宏观类目啊，它对应的一个淡季和旺季的时间长短大致有多少了。这个就是宏观类目市场的判断。当然如果你要去判断更多的类目也是没问题的，比如说你这里搜索 dress 啊，搜索blouse 啊，搜索其他的任何类目都是可以的，因为这个 Google Trends 只要你的搜索词足够大啊，类目足够多啊，或者对应的涵盖范围足够多，它一定有相关的搜索热度变化。那么解释完了 Google Trends 的使用方法以后和它的一个对应的宏观市场分析方法以后呢，我们就要做一个简单的总结。像我们刚刚已经用了 Google Trends 去搜索了 T-shirt 的一个对应市场范围，我们要得到两个结论。第一个结论 ，Google Trends 它去搜索大类词的时候，必然会出现 T-shirt 像我这张 PPT 里展示的一个高峰一个低谷，高峰对应的就是旺季，低谷对应的就是淡季。但需要注意的是，每次数据对应的高谷或者高峰和低谷的这个时间啊，可能是不一样的。就像我们刚刚 T-shirt 我们也发现了，2016年的数据是不是要比2015年要长一点啊？这时候你要注意了，这个不一样可能不是市场的不一样，可能只是整体环境的不一样。也就是说你如果发现2016年的这个宏观市场啊，它的旺季更长了，2017年更长了，2018年更长了，可能这结论是错的。为什么？因为不是2016年、2017年、2018年它的搜索热度越高，代表了旺季时间越长，而是整体可能美国用户啊，可能是日本的用户啊，可能是全球的用户啊，对于这个词本身搜索次数也在增加。这种增加一方面可能取决于大家手机端啊、PC 端啊设备越来越多，本来搜索热度就会增加。另外一端可能是大家对于整个消费啊，或者是整个服装的需求啊，它整体在增加。那么你这个 T-shirt 的搜索热度增加，其他也在增加，并不能代表这个 T-shirt 的旺季时间变长了，只能代表你这个 T-shirt 的整体需求在扩张而已。所以说大家要注意了，我们得到两个结论。第一个结论 ，Google Trends 可以帮你知道旺季和淡季的一个具体范围。第二个结论，如果你通过历史数据发现淡季和旺季的市场这么一个时间发生有波动的话，首先不应该直接去认可这个结论，而是要通过历年的数据来判断这条结论是否正确。是因为大环境的变化导致了搜索热度变化，还是真的因为旺季的增加或者旺季的减少导致了搜索热度的变化？所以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总结，所以大家一定要记住两条总结。然后我们再来讲产品微观市场的一个分析。产品微观市场怎么去做分析呢？首先我们要做第一个就是说如何去观察一个产品的销量趋势的变化。然后呢，我们在总结完第一个以后呢，我会给大家介绍一个方法，就如何利用 review 数据进行产品的微观分析。我们首先来介绍第一个，如何观察一个产品的销量趋势变化。一般而言有3种，第一个就是第三方软件，第二个呢是自有数据抓取程序，第三个是 review 的一个数据抓取分析。我们一个个来讲，首先是第三方软件啊，在这里第三方软件有很多啊，我这里只是随便举了一个例子叫 Keeper 啊 ，Keeper 可以做到。然后呢，我会给大家以视频形式简单介绍一下 Keeper 怎么去做一个第三方软件作为一个第三方软件数据抓取的这么一个功能。首先我们打开 Keeper， 在这里我已经直接打开了，我在这里再向大家介绍一下如何去用 Keeper， 所以我会从头开始。首先你打开你的浏览器啊，当然还是要科学上网的。如果你是单纯使用国内的网络登录 Keeper 会非常的卡，我不是特别推荐。然后你去搜索 Keeper， 我在这里用谷歌搜索，搜索以后呢，会得到这么一个结果，就是 Keeper Amazon Price Tracker 啊，你直接点击这个结果，你就进入了 Keeper 这么一个界面了。当然它会要求你登录啊什么样的一个操作，这个是属于基础的操作，你可以去申请账户，然后再完成登录。然后用了 Keeper 这一个软件之后呢，我们就可以使用它去进行一个价格啊或者是排名的一个抓取啊以及分析了。但是需要注意的是啊，我在 PPT 里虽然展示了3种方式，但是第一种第三方数据软件的抓取的这么一个功能呢，
大多数情况都是收费的，所以我不推荐直接用 Keep 去做这么一个工作。但是如果你说你的经费比较充足并且你不愿意去做很多的很繁琐的数据分析工作呢，你当然可以付费使用第三方付费软件了，这是没有问题的。所以我在这里只是给大家做一个简单的介绍。那么打开 Keep 界面以后呢，我们首先点击这个 Data， 这个 Data 可以帮助你分析你的产品的一些数据，比如说你这里点 Product View，Product Viewer 就可以帮助你看到一个产品的相关的一个历史数据。我在这里的话随便用一个 Amazon 的产品作为讲解案例。首先我搜索 Amazon， 然后我进入到 Amazon 平台，然后呢我这里随便搜一个产品，比如说 Dress， 当然了我这里的语言被翻译成了中文，这是因为在这里可以调节你的语言，你可以改成更加便于你查看的英文或者其他语言。像现在的话我就变成了英语，然后我们再搜索 Dress。搜索 Dress 以后呢，我会看到很多的 listing 链接，我们随便点一个，比如说我现在点了第一个，这是一个大码女裙装的链接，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它的标题是 Women's Plus Size Lace Cap Sleeve Long Formal Evening Party Maxi Dresses， 它的标题特别的长但是我们不用去关注它标题怎么样，我们现在要关注的是它的一个 listing 历史数据。然后呢，我们要找到它的 ASIN 在这里，就是说你首先点击了一个链接以后呢，你往下翻，每一个产品链接都是有对应的一个 ASIN 的大家看到没有 ？ASIN 在这里，在它的一个排名上方。如果你这里找不到 ASIN 呢，你可以看你的链接，你的链接上面也有 ASIN， 比如说这里，就是在你的网页链接里也是有 ASIN 的，所以大家留意一下，每个 listing 都是有ASIN 的，所以你要把这个 ASIN 作为一个数据源放到 Keep 里进行数据分析然后你复制这个 ASIN。进入 Keep 里，然后粘贴进去，然后你点 Load List， 然后它就会开始进行分析，然后你看现在就显示出来了这个 listing 是我们刚看的，然后你点击它，这个要稍微等一会儿，因为有的网速比较差，有的网速比较好，所以它可能需要一段时间才能显示一个商品的信息。然后在等待的这段时间呢，我先给大家介绍一下它会显示什么信息呢？像一个 listing 它会有很多的那个有用的信息比如说它的价格价格是一个有用的信息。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如果这个 listing 是你的竞争对手，它的价格不一定从一开始就是 64.99， 它可能一开始是只有30美元或者40美元，然后它逐步涨到了 64.99， 所以说价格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数据源，你要了解你竞争对手的价格。其次呢，我们要看的是什么呢？排名非常重要。在 Amazon 平台上分为大类排名、小类排名。大类排名就是这个女装类目的大类排名，就 Clothing, Shoes, Jewelry 这就大类排名。然后它有非常多的小类排名，像这一条裙子它有好几个小类排名，比如说 Women's Formal Dresses、Women's Plus Dresses、Junior Dresses， 这些都是它的小类排名。所以说这些排名也是我们要关注的，因为排名一开始都是比较差的，所有的新上架的 listing 排名都是比较差的，排名差意味着销量低。像它现在排名在小类目里排的都是比较高的，说明它的销量比较好。那从一个销量比较低、排名比较差，成长为销量比较高、排名比较好的 listing， 它必然是有一个过程，所以我们要通过第三方软件知道这个过程花了多久，或者它使用了哪些操作，所以 Keep 可以办到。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数据是否抓取到了。好，现在抓取到了。那大家可以看到这个产品它有非常多的子产品就是说它有不同的尺码、不同的样式、不同的颜色等等。我这边随便举一个产品案例，然后给大家看一下 Keep 能做什么。我们看到了一条曲线然后呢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产品从上架到现在的一个趋势。好，我们看出来了这条紫色的线，如果我们点击图片的话，就是它的一个产品价格。大家可以看到现在虽然它是 64.99， 但是在之前你看它在有一段时间是 69.99， 然后在刚刚上架的时候是 79.99， 所以你看到这个产品经历了一轮降价再提价再降价的过程。
然后我们把这个它右边可以设置你显示的数据范围啊，我们现在把这个产品的价格给去掉，我们现在看到的是什么呢？是 Sales Rank， 是排名。大家注意了，如果你要看排名，这个 Keeper 是要收费的，所以说我现在是付费的。如果你要看的话，你也要给 Keeper 支付一定的费用才可以看。我现在只不过是把 Keeper 作为一个案例给大家进行讲解。那么看到这一个排名啊，一开始是非常非常的低的，或者说很差，你看都是几十万名，有时候上百万名是很差的。它突然在某一个时间段内开始急剧上升，大家看到没有？在2019年的7月7日，它的排名是709064，之后它开始快速上升，一直到2019年的8月1日，它的排名变成了47749，所以说它的排名上升速度非常的快，一个月就从几十万名排到前5万名。之后呢，这个排名就在几万名之间一直波动，直到可能是最近的一段时间，我来看一下，对，直到最近它的排名也一直维持在3万名到5万名之间，比较稳定。那么通过这样的一个方式我们就可以知道一个产品的排名信息了，是非常方便的。然后我们回到 PPT，我们刚刚讲解的是第三方数据软件用来抓取排名和用来抓取销量信息，的确它非常的方便，但是我说了它是要付费的。Keeper 软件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它一年的费用它一个月的费用是15欧元，它一年的费用可能是150欧元或者是180欧元，我这个要去查一下数据，但是它肯定是要付费的。所以说如果你要使用这个第三方数据软件，比如说这个 Keeper， 那你每个月如果是一个月定的话，你每个月要给它支付15欧元，15欧元的这么一个费用的话，按照最近的一个汇率可能是120人民币到150人民币不等就要付100多块钱。那么这个平摊到一年也是一笔不小的费用，因为几千块钱也可以进购一批货物了，对不对？所以说第三方数据软件虽然很方便，但它是要付费的。然后我们来讲第二个，自有数据抓取程序自有数据抓取程序得到的图呢，就是我这个 PPT 里下面右边的这张图，左边这个是 Keeper 软件的图，右边是这个数据抓取得到的图。这个数据抓取是什么意思呢？我给大家用 Amazon 的一个 listing 链接做讲解。比如说这是一个玩具产品，这是我已经登录好的一个玩具产品。那么这个玩具产品我如果要抓它的数据，要抓什么呢？就是抓它的这么一个排名信息。我怎么抓呢？首先我通过一些编程语言，比如说爬虫爬取了一个Amazon 的界面，比如说这么一个界面，然后呢我用爬虫程序去每小时或者每天抓取一下它的排名这就是最简单的一个抓取方式。那么通过这样的一个自有数据抓取的程序呢，你就可以去每天去抓你想要抓的一些 listing 的一个排名。如果你连续抓了以后呢，就可以做成像我这张 PPT 展示的这张图我这张图放大一下，大家可以看到这张图放大以后是什么意思呢？它的横轴是1到60天，就是你抓取了60天，纵轴是它的排名信息大家可以看到是它的排名信息。然后呢，这个中间每一个数字呢，就第一天对应的排名，第二天对应的排名，第三天对应的排名，就是说你第一天用爬虫抓了一遍排名什么数字，第二天什么数字，第三天什么数字，然后你一步步连起来，在 Excel 表就可以实现，就变成了这么一个直线图。那么自有 Python 程序或自有爬虫程序抓取有什么优势呢？它的优势就是可以做一些你曾经第三方软件做不了的事，比如说排名趋势波动的一个分析。像现在中间大家可以看到有一条虚线，这个虚线怎么完成的？这个虚线实际上就是 Excel 表自带的一个添加预测线或者添加趋势线的这么一个功能，在 Excel 表可以直接实现，就是说你右键添加，然后添加趋势线就可以完成了。所以说如果你有自己的一个爬虫程序 Python 的爬虫程序你就可以自己去抓软件，然后自己去抓数据，然后去做一个类似于我现在做的这么一个可视化的表，然后它可以实现一下 Keeper 这样的第三方软件无法实现的一些预测功能，这样的话更加直观。那么自有软件它有哪些劣势呢？
自有软件和这个第三方软件的劣势啊也很明显。第一，你是要有自己的一个编程能力的啊。第二呢，如果你没有编程能力，虽然你也可以使用国内的一些第三方的Python 啊，或者是爬虫的一些第三方软件，比如说八爪鱼大家可以去搜一下，也是可以完成这样的功能。但是呢，如果你用第三方呢，你就在数据分析上，你还需要自己去动手去处理一下。比如说你把八爪鱼的数据拿下来了以后呢，可能它的数据啊，你还要再经过一轮筛选或者说清洗，因为它可能有些数据有很多的那个你用不着的地方，你要清洗一下，那么也很麻烦。所以说自有数据抓取程序呢，虽然它是免费的，因为你自己编程或者用八爪鱼这种第三方不搞付费服务的话也是没问题的，虽然它是免费的，但是呢它需要耗费你比较高的精力和时间，因为你首先你不会编程的话，你要自己去学编程，你会编程的话，那么你也花费了时间要去编写这个程序，所以它花费的是时间第一种第三方数据软件呢，花费的是更多的是金钱，所以我们来讲第三种呢就是 review 数据抓取和分析，这一种呢是不需要你会编程，也不需要你花钱的它是前面两种方法的一个结合体，就是说时间花的不会很多，同时呢不用你花钱，而且预测效果也非常的棒那它是怎么做到呢？那看一下我下一张 PPT。首先呢，我要做一个微观产品的一个分析这个分析怎么做？首先我以一个玩具类产品作为案例进行分析，这个产品呢有两个子 SKU， 分别是 Megaset 和Peculiar Pets， 它的 review 当时一共有121个，当然了现在它不止121个了，只不过在我去做这么一个案例分析的时候，它还是121个。这个玩具我已经在前台搜索到了，就是这一个 listing 信息，大家看到没有？现在它已经有1633个评价了，所以说非常多了。然后呢，这个玩具它的整体 listing 和我们当时因为这个情况也不算特别早，我在做这一个产品调研的时候呢，是2019年的10月份，我做了这个产品的调研，大家可以看到我做 review 数据统计的时候是10月份，然后呢，在当时有121个 review。现在呢是2020年的3月份，又过去了将近半年的时间它已经有了1633个 review 了，非常的多。那么我们还是可以去做类似的操作，因为逻辑是一样的，所以我还是按照我这个 PPT 里去讲，因为逻辑会一模一样。首先我们怎么做？我们要了解产品的 listing 页面和 SKU 变体，然后呢开始进行 review 的数据分析。需要抓取的数据为不同变体对应的 review 上屏时间，什么意思？我给大家做个简单介绍。像现在这款产品它有两个变体，也就是说两个子 SKU， 第一个叫 Megaset， 大家看到没 Megaset， 第二个呢是 Peculiar Pets， 一个 Megaset 一个 Peculiar Pets， 说白了就是它有两个产品。然后我们再去看它的 review 部分，我们往下翻，好，这个就是 review Customer Reviews 这个是总体评分。然后呢 read reviews that mention 这是一个 review 它的浓缩的关键字，再往下呢就是具体的 review 信息，比如说有一个叫 AMH 的用户发了一个 lots of funny 什么什么什么这是它的一个标题，然后这是他写的 review。然后呢我们怎么来看这一个用户买了什么产品呢？在这里 color Megaset 看到没有？那说明这个用户他买的产品叫 Megaset不是另外一个。然后呢，这个用户什么时候上的这个评价呢？咱们也可以通过这个信息看到是什么 ？Reviewed in the United States on April 21st, 2019。他在2019年的4月21日上了这个评，所以说很方便。每一个用户留的评价的时间和它对应的产品的一个具体的信息都可以在 review 里看到。那么如果我们要看所有的一个 review 呢，我们可以点下面一个 log more international reviews 我们可以不停的点，然后你可以 see all reviews from the United States， 然后你点了以后，你就可以看到来自于美国的所有 review 的一个信息了在这里。然后在这里一共它显示了1到10 of 407个 review 所以说你应该可以看到407个 review， 然后你可以往下翻，可以选择下一页可以一直选，就是说你可以一直去统计直到你看完这407个 review 为止
因为每一个 review 大家可以看到有它的变体，有它的上屏时间，所以说 review 的统计就是统计两个，第一，什么时候产生了一条 review， 第二，这条 review 对应的变体是哪一个，然后我们回到 PPT 接着讲。这 PPT 里展示的也是这个意思，我们要统计一个 review 的时间，统计一个 review 具体的对应的一个变体，然后要做哪件事呢？你要将像它现在这个 listing 有两变体，一个叫 megaset， 一个叫 peculiar path， 有两变体。那么这两个变体在不同的时间段产生的 review 它是不一样的，对不对？所以我们要去做一个表格。然后呢，这是我当时在2019年10月做的一个统计表格，现在可能会不太一样，但是它的逻辑是一样的。然后我一会儿会用 Keeper 软件来证明我的结论是否正确。大家看到没有？如果我去做一个统计，我会发现在2018年10月份 megasets 的 review 数量是1个peculiar paths 的 review 数量是0，然后在2018年的11月 megaset 出现1个 peculiar paths review 还是0，然后以此类推，2018年10、11、12， 2019年的1到10月所有的 review 信息都做一个统计，其中呢我把 megaset 和 peculiar paths 做一个区分。然后呢，这张表统计完了以后呢，这张表是在 Excel 表里统计的， Excel 表可以直接生成折线图，折线图的生成方式大家不会的话可以百度一下，就直接百度折线图怎么生成，或者 Excel 表折线图怎么做就可以了，这个我在这里就不做一个演示了。然后你就可以得到这么一张图，就产品 review 波动图，这个蓝色线对应的就是 megaset review 数量从2018年的10月到2019年的10月它的一个波动。大家可以看到在2018年的12月、1月它属于一个比较高的位置，对应的数字就是说23个 review 和27个 review 是比较高的，然后呢它逐渐下滑降低，而 peculiar paths review 呢从2020年的7月大家注意从2020年7月才产生最高的，或者说刚刚开始产生 review， 它是7个 review， 之前全是0，也就是说这个产品很可能是从2020年7月才刚开始销售的，然后最后呢这个 review 慢慢下滑到2019年的9月，然后呢在2019年的10月达到了一个13的这么一个 review 的数量。然后这张图生成了有什么用呢？这张图可以看下一个 PPT， 这张图生成首先我们可以得到2个结论，第一个结论，这个玩具类目或者说这个产品它的订单高峰期在每年的10月到12月，为什么大家会看到这张表明明 review 的高峰在12月和1月，为什么它的高峰期却在10月到12月呢？或者说10月初到12月末呢？这是因为一个用户买完产品以后，他不可能立刻有 review， 就和我们淘宝、京东买完东西以后不可能马上评价，我们评价一般都是用了一段时间才评价。所以说12月和1月出现的 review 高峰，并不代表12月和1月出现了订单高峰，订单要往前推，那可能要推个1个月，有时候还要推2个月，就看具体的类目，但肯定不是当时12月和1月这个时间。所以往前推，我假设推1个月，那么就是11月和12月，那么11月和12月可能我还要再往前稍微推一推，因为为什么呢？因为大家可以看到在之前这个表里2018年的11月它已经出现了1个 review 了，所以说很有可能11月已经在卖了，但是大家还没留评而已，或者10月份就已经在卖了。所以我当时做的一个判断是什么呢？这个玩具它应该在每年的10月，就10月初或者10月末或者10月中开始比较热卖，然后到12月末呢已经肯定不热卖了。为什么？因为12月末还热卖的话，或者说1月初还在热卖的话，它2月份的 review 不可能只有这么低。所以说大家也注意到没有，如果1月份还是热销的，2月的 review 一定还不错， review 数量不可能下滑这么快，因为销量越大 review 越多，所以2月的 review 数量下滑意味着1月一定不是热销月，所以我做出来第一个判断，高峰期可能在每年的10月初到12月末，它可能不是10月初或者10月中，但是大约在10月初到10月中的这么一段时间。然后呢，这个玩具类目或 listing 最佳的成长期在每年的6月到10月初，这为什么呢？这是因为你一个产品如果想要卖好，它必然要经过一个引入期和成长期，而不是进入一个成熟期。所以说如果你一个产品要开始卖，你必然比如说要先发货吧，
要备货吧，要发 FBA 吧。FBA 的话就是说你要去使用 Fulfillment by Amazon 的服务，就是说由亚马逊来配送，这是一个 Prime Order 的服务。如果是 FBM 的话，就是 Fulfillment by Merchant， 这是一个由卖家提供的物流服务。FBA 就是说白了，用户买了产品以后，他可以直接从当地的亚马逊仓库发货给用户，时间非常快，可能24小时就可以发到。但是你如果用 FBM， 可能你是从中国内陆发往美国，它可能需要1周啊，甚至有需要1个月的时间啊，非常非常的长。所以说，如果你要发 FBA， 直接把商品运到美国仓库，这又要一段时间。然后你知道这个产品能卖，然后要去向工厂订货，工厂接到订单，将这个产品生产出来，然后再送给你，这又要一段时间。所以说我为什么说这个类目 listing 最佳成长期在每年的6月到10月初呢？这是因为如果你从10月才刚刚开始准备呢，那可能你就吃不上这一个红利期了。因为10月才开始准备，你的产品发送到美国又要一段时间，你的产品制作又要一段时间，你的产品到达美国仓库的时候可能已经到达11月末了，那么这时候已经快接近这个产品销售旺季的或者说销售顶峰的一个尾巴了，这不是特别好的运营策略。所以我建议，如果你要做这个产品，首先你要判断出它的高峰期在每年的比如说10月初到12月末，然后在高峰期往前推3个月，一般是往前推3个月，有时候你为了保险可以往前推4个月，那么从每年的6月初到10月初就可以用来准备。这个准备包含了物流准备、仓储准备、货运准备、人员准备等等。所以这就是它的 listing 成长期，或者你可以将这个产品先上架，卖一段时间的 FBM， 让它成长一下，然后再时机成熟发送 FBA。所以你这个产品的 listing 最佳成长期要往前推3个月。然后我们来验证一下我们刚刚 review 判断是否正确。我们刚刚 review 的判断是这个产品它的高峰期在每年的10月初到12月末，所以我们现在来用 Keeper 来验证一下我们的判断。因为我直接用 Keeper 搜到了这个产品，所以我就不再带大家从头搜一遍，我们直接看这个产品的排名吧。这个产品和我们刚刚看的那个产品一模一样啊，包括这个什么Scrubby Pets、Mega Pets、Anime Toy Set Age 3加就 3 Part Plus。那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刚刚做案例的分析呢，也是这个产品，大家可以看到 Scrubby Pets、Mega Pets、Anime Toy Set Age 3 Plus。所以说这是一个产品或者说这是一个 listing。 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产品波动排名。我们刚刚的判断是该玩具订单在每年的10月初到12月末属于高峰期因为现在是2020年的3月，所以我们来看一下2019年的10月到12月是不是它的排名特别高。我们来看一下。好，大家可以看到它的销售排名在2019年的9月30号排2884名，然后在2019年的10月份，大家看到没有，它的销售排名冲到了前100，10月11日冲到了79，然后稍微有下浮，但都维持在1000或者是400、500这个非常高的位置。然后我们再看到往后到12月末开始下滑，对不对？这是2019年的一个数据我们再来看2018年是不是这样子。2018年的10月，2018年的9月29日排名15528，往下。2018年10月2日排名12000，在波动，大家看到没有？它在波动，但是你看2018年10月14日冲到前10000之后又跌回，然后继续波动，然后逐步的上升，这个排名在上升，说明它销量在上升。然后到2018年的11月14日达到了非常高的位置11名，这个类目排名11名是非常高的，销量非常大。然后到2018年的我们来看一下12月份的一个经过，12月份它还属于一个销量旺季，看到没有？然后到2018年的12月17以后它就属于销量下滑了，也就是说到12月末就不属于一个销量旺季了。
然后我们再来看这个 review 分析是否也是符合这样的一个规律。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分析出来10月初到12月末是销量旺季是正确的。其次，我们从 review 的高峰倒推前2个月是销量高峰也是正确的。所以大家发现没有？虽然我们可以有3种方式来看到产品微观销量的一个趋势变化，但是我们完全可以利用 review 这一种免费的一种方式来发现产品销售波动的一个趋势或者规律，这是非常有效的一个方式，而且它的时间也比较短。比如说你刚刚去统计那几百个 review， 对于一个运营而言，即使你是人工统计的方式，可能也只要1个小时就全部统计完了。但是如果你去用第三方数据或者自有爬虫的话，第三方首先要付钱，1年好几千，自有爬虫你得学爬虫怎么抓，或者说你即使用第三方那种爬虫软件不是专门的第三方数据软件，是第三方爬虫软件，比如说八爪鱼，你也要花时间去打理那些数据，比如说怎么清洗怎么做一个编辑的工作等等。所以说如何通过 review 来抓取数据或者做一个分析呢？我觉得是最高效而且成本非常的低，而且它的效果也非常的好。所以这就是我想给大家介绍的今天的一个方法，就是说一个是宏观的，一个是微观的。那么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一期课程再见。